三二一，请亮拍。四位搞笑刺客在不足24小时内完成6个不成熟的剧本，从熟悉完善剧本，服装挑选、排练到剧作呈现，每一步都是争分夺秒。你们这里私藏了朝廷的要犯，你赶紧走吧！你如果再不招，我可就对你手下不留情了。阿拉丁有一个充满魔法的神灯，各路强盗虎视眈眈，都想占为己有。危难的时刻，阿拉丁能否保住神灯，击败强盗？神灯的魔力能否助他一臂之力？塔尼克德斯密达，什么破灯啊？是摔碎了吧？不对，他这块是你要抱着灯，就是你不能摔。不是，我摔就完了呗。摔完了吧，摔就完了，出来了。一摔完之后，他这五个女的不出来了吗？这五个女的怎么排啊？因为阿拉丁那个吧，刚开始给予我们那个剧本吧，不是那么充分的。来，等一下，等导演，咱们得确定是什么口。我是灯，我们这边灯碎了，完了是娜娜准备出场。他们先跳进来，灯一碎我们就出来了。来，咱们配合一下呗。可以。来，他们在哪儿呢？他们在后边呢。